蚊香呀，呛得他治咳嗽还着凉了。到时候蚊子没去成，再把孩子给伤着，有咱们后悔的。就贝德美家这个无声核弹级蚊香液，它这里面添加的是法国道达尔溶剂，蚊子闻了晕头转向，大人孩子一觉睡到大天亮。关键它这个还是可定时的蚊香液，晚上自动开，早上自动关，再也不用担心早上忘记关蚊香液了，真的是省心又省钱。包括它这个插头都是可旋转的，横插竖插都可以。现在它这一盒里面是1个插头4瓶蚊香液，够用一整个夏天的了。如果家里房间多的，你就多备一盒，很划算。